哇，各位看到今天的太阳哦，大到已经非常的夸张，然后再加上我本人呢，又是穿着超短的短袖啊，因为今天非常的热哦，热到呢，就是一整天呢，我们这边是不用穿外套的，因为真的热到有点夸张哦，真的是让我差点呢想要穿吊嘎就出门了。好，那今天呢还是非常简单，就是好像今天是我们今年的倒数第二天，对不对？然后好像在明天呢，今天是几号？29号。哦，明天后天就要结束呢，就是要迈向新的一年了啊。那今年剩最后这几天了，哦，带他们出来，就是简单的逛一下、玩一下，这样是 OK 的呀。大走，走了，你也过来。那天气非常好，我不知道那个其他县市今天会不会很热，但是我们这边呢，基本上是蛮热的啊。那个多多怎么样？多多呢，因为其实我今天有给多多一个小惊喜，就是呢我的口袋这里有一颗球，但是呢我现在目前还没有打算让他知道这件事情，或许多多他可能已经先知道了。给他，给他，走给他。哎呦，我的 O 型腿。好，那今天哦，这两天呢，因为我妹正在准备哦，就是给小皮蛋抓周哦，好像满一岁了，就准备给他抓周了。那他还在忙他的啦，所以如果到时候有抓周的话呢，看有没有时间机会哦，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是如果我妹呢，她想要低调一点哦，那就算了啊，那我就自己抓周给各位看，36岁的抓周，好不好？哦，今天好热，来，老各位，娇娇，进来哦，进来哦，耶，来，来来来，你来，你来，你来，来来来，你来，啊，你来，你来，耶耶，娇娇，过来，耶。哦，新竹在冷了是不是？哦，我们这边好热哦，真的是，我现在还在流汗呢，这一边讲话一边流汗呢啊！多多，你的口红，多多的口红居然露出来了，你有看到多多的口红吗？我多多，你写的地板动作，多多的口红，你看多多的口，多多你口红跑出来了，哦，真的多多今天蛮嗨的哦，感觉蛮嗨的，还在地板动作。好啦，刚刚可能阿诺，我没有球啦，我没有球跟你玩啦。好啦，来进来啦，进来啦。走了啦，我们今天等一下，我等一下带他们呢到比较草地的地方，再让多多看他的球，小礼物的球哦。哦，很多地方是风大雨大，是不是？风大雨大太阳大哦，我们这边是太阳大哦，所以大家都是半斤八两啦哦，差不多哦。有人在地方在下雨，有人地方呢现在风很大，我们这边呢是太阳很大啊。啊，那这种天气哦，真的非常的热，热到有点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，所以这种天气呢，晚上还是比较适合干嘛？吃火锅啊啊！不管什么天都好像都还蛮适合吃火锅的啊。走了，那明天今天晚上我会去等一下我直播结束呢，准备一下我就要去台南了啊，等一下要去市区呢接我们重病的林太太回家，然后因为我们明天早上中午呢要去她一个朋友婚礼，所以。今天先接他回渔景，明天再一起出发去台中。好，所以等一下这个直播结束，我就差不多准备一下就要去市区了。好，那我其实每次看大大这样子在那边跑，那 O 型腿那个手在那边扫的那个扫地机器人的那个画面，真的是非常的疗愈可爱啊。多多你喜欢暖啦，你是真的有闻到球的味道是不是？你知道这里有一颗球吗？你应该不知道啦。你不知道啦，我不会跟你讲的啦。啊，你啊，娇娇，娇娇，哎，我们的娇娇好像还在那个地方慢慢走。哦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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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我的老爷来啊，来啊，老爷来了，娇娇来给，多多走了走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到那个草地的部分呢，再让各位呢见识一下我们神犬多多在玩球。哦，玩球的那个坚持，对于球的坚持有多神犬。好了，直接先让你看一下，是这个吗？是这个吗？这是你最爱的东西吗？啊，好好，来来，哎，直接先让他玩了，好快啊！啊，多多只要有球呢，什么都好谈哦。那大大就不知道自己在拱拱，我们在那冲。好，来一。去吧，哦，好快啊！哎，来，好，我们看了一个快的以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个慢的。娇娇，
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，你去爸爸那边，去爸爸那边，去找爸爸。来，来，来一个慢的，哦，一块一慢的来了，娇娇，娇娇来个，好，来一三，去吧，来来来，我们慢的来，慢的来。娇娇非常养生哦，走路呢非常的慢。多多，你往靠这里笑脸哦。啊，走走走走，一起的。啊，大大，你要冲啊，大大，你要过来玩球去。啊，大大，你在冲啥？啊，有什么好闻的？过来，快点，进来哦。来，阿、啊、宝，不然我们今天把现在把画面交给我们的老爷。啊，娇娇。娇娇，安娜，进来的哦，你是主角呢。啊，你看各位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眼前呢这一位呢，哦，走路非常的优雅哦，然后步调非常的缓慢哦，这个是我们的太极的一代宗师哦，就是，哎，多多啊，你球啊给我，给球球给我，来，来来来来，别生弄来，别生弄来，我挡杆很诶，好滴用，来，一二，去吧，呼呼。哦，你刚才进来啊，好快哦！来个啊，各位，我让你们看一个飞檐走壁的现场，好不好？哦哟，来来来，人精都来，都来，都来，好，就来跟让各位看一下，我们神犬多多呢，不是只是平凡的庸俗的追求哦，他呢，本身呢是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多多的飞檐走壁的，去吧。哦哦哦哦哦哦！哇，球掉下来了啊啊！不是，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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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我没有打，我没有计划到这个。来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多多，各位观众，飞檐走壁，开始。哦，哦，多多，哎，不要不要不要从那边下来，从这边走，耶，从这边对对。哦，真的好聪明啊！哦，这样看起来了，好狮子王的感觉。对，从那边下来，对，还没，还没，从那边这边这边这样，还再过来，对对对，很好。哦，真的听得懂了哦。神犬多多不是浪得虚名的啊，大大，你今天弄不表现哦啊，多多来，多多，哦，下来了，下来了，啊，好厉害哦，哦，多多好强哦，多多再一次好不好？来哦，各位观众，飞檐走壁开始。哎呦！来来来，丢到那个路灯了。哦，这个要精准这么丢也不简单的哈。来，再一次，各位观众，准备好，飞檐走壁了！哇哇哇！哈哈哦，我刚落差了呀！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好，多多多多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好了，一去吧，飞檐走壁了！哦哦哦，上去了。哎，来，老爷，念念，我们不要理多多，我们快走。多多，多多，球在哪里？啊，卡在那里哦。来来来来来，我来救你，我来帮你，我来帮你救你的球。哦，这个球呢？我看一下。好好好好，卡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多多咬不到。哦哟，难怪你那么哈。再一次，准备哈，准备哈，一。去吧！哦，大大也跟去了，两个屁孩啊，快点！哦，这个景非常漂亮哦，两边呢是小夜览人数哦，来，我们之前很多的照片都是在这个地方取景的。哦，哇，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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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没有哎，啊，我们那个画面呢现在又断线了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反正今天也是。天气算不错啦、啊、所以啊、各位应该是看不到画面，那没有关系哦，我们剩下来的画面呢我们就等一下我会完整的上传到 YouTube 上、啊、所以呢现在直播就先暂时结束了，我们我会继续录影，然后因为现在看不到画面，大家应该只能听得到声音而已，所以我就先把直播结束，然后直播结束呢我画面会继续录影，所以等一下如果我会再重新上传到 YouTube 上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哎，怎么又没有了。好，那我们直播先到这边告一段落好了。哎哎，好了呢，回来了呢。哎呦，哦，所以还是有效的嘛哈、哦。来来来来，多多，再一次再一次。
啊，那好险我没有关直播，我各位还是可以看得到。来，一、二，大家被剩啊哦，去吗？哦，刚刚进年啦，哇哇都冒烟了，来，快点，拿一个给我。哦哦，都搞都搞都搞，来，再一次哈，再一次哦，准备一。去，哇哇，大大飞起来了啊！老爷，你有要你有要跟人拼一下无？啊，老爷啊，无来哦，无来就无来嘛，讲啊大声，然后来再一次哦，一我多多弄你个画面呢，啊大大嘞，大大接上，哎哎呦，来再一次再一次，好好好，给我来放开来一。去吧，好，好，大大，大大冲好快哦！啊，哎呀，舅舅，卖卖点，叫啦，弄出一支嘴鸟来！哎呦，哦，是大大咬到嘞，多多，是大大咬到嘞！哦，我们大大列兵那台哥啊！而且我跟各位讲哦，大大呢，如果你们各位有印象的话，我们在还不到快一上个礼拜吧，啊，还不到一个礼拜呢，才刚洗完澡，大大现在非常的臭。哦，他现在真的是臭到，又有一个食物的味道了，有点像是那种，cheese pizza 的那个 cheese， 然后有点臭臭的那种 cheese 的味道啊，乳酪哦，去吧，干酪那种哦，就是干的乳酪的那种臭脚味那种，那当然已经有那个臭味了哦，就是非常的厉害哦。这一次呢，估计他上一次洗澡到现在撑不到一个礼拜了，他已经开始臭了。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大大到底会不会臭到跨年呢？我们就拭目以待。哦，大大真的很臭。那我们有研究过，因为可能是大大呢跟多多每天都在打架啊，因为哦多多飞起来了，哦、大大又坏掉了，因为大大又坏掉了。哦，就是大大跟多多每天都在打架，所以大大你看他现在在滚，但是呢他身上都会有大量多多的口水，然后口水沾湿了以后，他又去滚。滚其他的东西，所以它就会沾来更多味道。所以大大为什么会这么脏，就是这样子。我跟你讲，你给他笑啊！啊，再一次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呀，这个画面哦，多养眼啊，是不是啊？豆豆，来再一次哦。一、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一、二，去吧。来啊，老爷来，老爷来，你卖你要出一支嘴来啊，滚滚滚给大家看，滚让人看看。来啊，老爷，看滚一下，滚一下，看滚滚嘛，滚滚嘛啊。滚滚嘛！哎呦，让大大咬到了！哎，小鸟，小鸟，哪里？走走走，小鸟，舅舅，小鸟在哪？哪里有小鸟？去，舅舅，你马去运动一下吧！啊，你也去运动一下。嗯，哎、欸，来，哎、欸，多多，再一次哦，大大，大大来，一、二，去！哎呦，我大大根本没有要捡，啊，来给，过来。哎呦哎呦吼吼，生家家黄奕哦啊！好了哈，我们不要玩了，好不好？今天很热呢，今天这么热，不要呵呵哦！我大大要去捡了哦，今天太热了哦，所以呢也不方便让他们呢运动太激烈太久哦，这样子啊诺 OK 了吧？多多，你的电池应该耗的差不多了吧 ？OK 的哦，阿北什么阿北？来，不要玩了，你两个不要跟我搞差呀！走了，我们要回家了，现在走走吧。耶，你这三家迪亚哦，进来，回家了，回家了，走了走了，来，多多，来接杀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哦，我丢太远了，来多多再一次，来再一次，我接杀给人家看一下，耶，好来好来，准备一，二，来，哦哟，哦 ，A 呢哦，好，多多球就让你咬着哈，哦，多多呢，其实它有一个好处的，就是我平常如果懒得拿球呢，他就会自己咬着球哦，所以呢，我也不需要去带球了，他就自己咬着。来，走，走了，走了。好、哦，没有人要跟你玩了，走。对，哦，这是多多的好处之一啊。就平常呢，如果你跟他玩球玩久了，你如果懒哦，不想拿球的话，你只要哎、欸、靠腰啊，拿公料你搞，你要把球丢在这里啊，等等，你看，走了，你我挡鬼啊，耶，来，一。哦，这种是小 case 的，这真的没什么了哈、哦。来，一、二，去吧。哦，呵呵
哦，跟他近点啊。好了，那今天是南部是好天气哦，不管你那边是下雨或者是刮风啊，就是出门在外啊，小心交通安全哦，好不好？那差不多了，我们今天直播到这边呢，我也差不多告一段落了。那再过几天呢，我们就是迎接新的一年了哦。那我们到时候变看啦哦，反正呢。可以一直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还有两天好了，不要玩了，不要玩了，我们要回家了。OK， 好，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，我们的直播这边告一段落了，拜拜。